Thank you.
横沔古镇，我们就游览完了，和我前几年看到的完全是不一样了，被拆得面目全非。当初我第一次见到横沔古镇的时候，这种景象就如回到了上个世纪。现在因为改造，已经拆掉了。当时我还觉得这里如果作为一个旅游景点的话，可能会吸引蛮多的游客。因为在我多次前往来这里拍摄的时候，也看到很多的游客。记忆中的一些房子完全没有了。横沔古镇以前是上海一个重要的一个港口，我们也刚刚也看到了这个牌子啊，叫盐船港。所谓的盐船港呢，大家顾名思义啊，就是这里主要是运盐的一个贩卖的一个集中点啊，集市类似于这种码头一样的，所有的盐都通过这里啊，然后运到上海境内。所以很多的这些古迹都拆掉了，虽然就是早先我们看到的那些建筑都是一些类似于我们像前面看这种木砖结构的就是说它的一个隐患确实是有的，但是如果很好的保护的话，我想也会得到一定的防御的吧。那我们看到前面这个河对岸的这个，就类似于一个仓库的一个建筑啊。那这块是前面蓝色的，前面是码头，很多的船只就在这里卸载盐巴。当时这里非常的繁荣啊，商业。主要是盐这种买卖，现在我们看到已经是完全失去了过去的一种风貌了，非常可惜。我想应该是保护起来更加的好。当时居民就是住在这里的居民，盼望着搬迁，没想到就是说要拆迁就是搬迁，因为迪士尼离这里也很近大概如果是地铁也就两站的路，他想通过迪士尼的一个旅游带动这里横沔的一个旅游经济，可是一直就没有做起来。然后当地政府看来就征收了这块地吧，非常可惜，非常可惜。好，我们横沔古镇的雨中行就到此结束吧，非常惋惜。我们看到这个河道还是挺宽的就是说走四五条船是没有问题的。可以想象当时的一种场景好吧，我们的拍摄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